24上，慢点，1、2、三星堆这个颠覆世界文明历史的古遗迹城，已经不单单是揭开神秘面纱的场所，还将彻底改写所有认知。就在刚刚出土的网状龟背青铜器的扫描中发现，这种带有网格青铜器的物件中所用到的技术，不是简单的一体浇灌，而是利用了当今最为常见的焊接技术。那么在4、5千年前，古代文明人是如何做到的？而这个爆炸性新闻传播，立即让世界科研人员哗然，甚至世界专家宣称，请立即停止三星堆的挖掘，再继续挖下去将带来变革性的历史改变。而正当发现焊接技术的同时，日本专家却表示怀疑和不理解，因为在当今科学领域当中，日本已经称得上是一个走在世界前沿的国家。他们试图利用还原技术对网格龟背青铜器文物进行复制，可无论当时的日本如何测试，始终无法达到同样的标准。当然，日本并不是制作网格龟背青铜器，而是制作更为简单的人面兽鸟青铜器。虽说经历了无数次实验和探索，就是无法做到同等水平。遇到的难点和痛点，就是在利用青铜水浇灌的时候，总是能发现铜水还没有到达指定位置就快速凝结。而如果想要制作出完整的人面鸟兽青铜器，就必须利用分段进行，然后分批次焊接才能达到预期效果。所以日本专家一直怀疑，在我国古蜀地区三星堆里出土的网格龟背青铜器是有当今焊接技术的痕迹，这也令世界研究人员震惊，一度怀疑在几千年前的先祖是怎么制作如此精美的青铜网格龟背。虽说专家对此深度质疑，但现实总要面对。正当专家对我国三星堆出土的青铜器化验时，一个无比相同的特性出现了，那就是所有青铜器制品中都含有一种近代才发现的化学元素磷。它是暗夜的鬼火，越是偏僻越是频频出现，也是战争之火，所有的战事都离不开它的存在。而它的发现也是在17世纪，比三星堆晚出现几千年。那么在青铜器里面怎么会富含磷元素呢？这也说明先祖在出现磷之前就知道磷的用途，所以专家也承认三星堆不能再挖下去了，再挖下去也就越来越离谱，甚至要颠覆历史了。那么三星堆的文明到底是怎么来的呢？这才是真正的谜团。24上，慢点，1、2、三星堆这个颠覆世界文明历史的古遗迹城，已经不单单是揭开神秘面纱的场所，还将彻底改写所有认知。就在刚刚出土的网状龟背青铜器的扫描中发现，这种带有网格青铜器的物件中所用到的技术，不是简单的一体浇灌，而是利用了当今最为常见的焊接技术。那么在4、5千年前，古代文明人是如何做到的？而这个爆炸性新闻的传播，立即让世界科研人员哗然，甚至世界专家宣称，请立即停止三星堆的挖掘，再继续挖下去将带来变革性的历史。说到三星堆，那就要说到一个老汉，就是因为他的一锄头彻底改变了世界考古现状。三星堆不仅是世界第9大奇迹，也是在20世纪最伟大的发现之一。我国历史不仅是因为有上下5千年，也不是因为有传说中炎黄2帝，而是有古蜀三星堆。话说在四川一个偏远山区，老农为了给枯地浇水，特意在地里挖出一个地洞储水，方便日后浇灌。随着老农在地里挖了1米多深的位置，一锄头下去，咣当一声巨响，原本握锄头的双手都震得发抖。定睛一看，原来是一块像磨盘样式的大青石出现在眼前。而之后随着不断的挖掘，还出土了上面这个物品，它叫太阳形器，特别像现在的方向盘和车轮。而在遥远的古埃及，同样也出土了一个类似上面的器物。如果真是这样，那么我们和古埃及是不是同祖同源呢？还是真的有外星人穿越过来，制作了同样的文明？要知道，古埃及和古蜀国两地相距甚远，在几千年前，别说没有交通工具，就连从县城到省城的距离都要走上大半个月。所以说，这样相似的器物到底是从何而来？这才是专家想要叫停开挖三星堆的初衷。毕竟三星堆只开挖了不到3/1000，如果再挖下去，
还不知道会出土什么宝贝。上，慢点，啊，一，二，三星堆，这个颠覆世界文明历史的古遗迹城，已经不单单是揭开神秘面纱的场所，还将彻底改写所有认知。就在刚刚出土的网状龟背青铜器的扫描中发现，这种带有网格青铜器的物件中所用到的技术，不是简单的一体浇灌，而是利用了当今最为常见的焊接技术。那么在4-5千年前，古代文明人是如何做到的？而这个爆炸性新闻的传播，立即让世界科研人员哗然，甚至世界专家宣称，请立即停止三星堆的挖掘，再继续挖下去。而在三星堆，专家挖了1个世纪，才挖了3/1000，出土的器物就已经超出了想象。就单单3/1000的面积，就出土了令专家叹为观止的器物，什么青铜面具、青铜人像，甚至出土了青铜树。而这些青铜制品在当今社会都十分珍贵，其做工精湛，令能工巧匠啧舌。迄今为止，共出土13000多件，最为完整的有3000多件。最为引人瞩目的就是青铜神树，当初出土的样子可不是这个样子，而是由1300多件文物组合而成，从底部到顶部共有3.94米，但这并不是原始尺寸，据专家推断应该有5米。可以说能够在几千年前制作出5米的青铜器，是多么令人赞叹！3000年前的锻造技术是多么宏伟壮观！难道世界真的有外星人存在？他们穿越到几千年前制作的青铜树分为3层，每一层都用青铜器制作了树枝树叶，树枝上站着飞龙，它们踏空而起。这个青铜树有花有鸟有巨龙，大家也称之为通天树。而在《山海经》中也有同样的神树，而大家都知道《山海经》这部书籍是带有神话传说，而这样的印证又让人有了更多想象。难道犹如我国的史记，是有人按照历史的发展长河编写下来的？为什么《山海经》的内容能够印证得如此相似？难道说《山海经》里说的都是真的？那么这样的故事想象都让人害怕。那你觉得三星堆有没有必要继续挖下去？挖下去的后果又是怎样呢？